界来，我是要来提亲的啦。林兄，你来了太慢，爹爹已经唱歌，喜会怕你。英台，大生在伊君相随。是能不能有不同的版本，他每天都在问有没有重来一次的可能，这次不再悔恨。每天都重温那一千多个平凡的早晨，那一千多个共度的黄昏。